大家好，这里是王云乙。上一期我讲了漫画分镜的绘画思路与过程，大家看完后对漫画创作的过程应该有了大概的了解，也能对一个合格的能让读者读下去的好漫画所需要的心思与脑力有了大概的了解。那么这次我就来说一说几个月前冲上热搜的极乐鸟事件。想必对漫画有些兴趣的人都听说过这个事情，有太多 UP 讲这件事了，不知道的可以自己搜一下了解一下，我就不再多说事情的过程了。有一些人对这件事情很震惊，大概的声音总结下来就是难以置信，都2024年了，居然还有漫画创作者的条件这么艰苦，没有五险一金，没有社保，一年拿1万，仔细算算平摊到每个月是800多。大学生1个月要这个水平的零花钱都得饿死在学校，这明明已经严重违反劳动法了，而且忍了16年才有人爆出来，这么多年为什么没有人站出来发声呢？确实有着一份正常工作的普通人看来，这件事情确实很荒谬。但我个人曾经碰过漫画圈两次都差不多是半年的时间吧，也不是很久，大概能够体会到创作者过的都是啥日子。第一次是大概在10年前，做某大公司的漫画助理，负责勾线。这个公司讲真不客气的说，是中国漫画界的顶流都不为过，旗下有很多的名 IP， 还有好几位知名的漫画家。有一说一，我觉得这个公司真的是有良心的了，最起码3险1金是有的，每个月1800，工作量大概是勾30页的页漫，是需要非常精细的那种。线稿助理这个工作真的很分人，那种想法不多的人可能说勾完就勾完了，但不适合我这种慢性子，身体不太好，又有一点完美主义强迫症的人。我想着帮主笔修行修得更好看一点，又想着补充细节，想着以最好的画面给读者看，结果就是我画的虽然质量是高的，但是画不完，根本就画不完。那我就加班熬夜画，依然画不完。到最后身体垮掉了，天天做噩梦，失眠。现在我一直生病，一直都没有好，讲真和10年前那次落下的病根是有很大的关系的。所以说完美不是最好的，完成才是。大家千万不要追求所谓的完美，警惕完美陷阱。现在我就对勾线有点 PTSD 了，我是能不勾线就不勾，现在我的4稿全都是没有勾线这一步，我直接把草稿这一步一步到位画成线稿，宁愿擦擦改改也不要重新勾线了。你看就连这么好的公司，它的薪资和工作量是这样的，我真的不能想象其他的工作室是什么样的情况。第二次大概是在7、8年前吧，我的病还没好，在养病的时候我自己画漫画，就想以漫画创作者的身份在某个平台连载漫画，画的是条漫，先投的是腾讯漫画，获得了新人奖2等奖，然后在另一个某大平台的编辑找到了我，说可以让我在他的平台上连载，只要我把腾讯那边的漫画撤掉就好了。涉世未深的我信以为真，就撤掉了那边的漫画，在这边平台投了。在我画到第6话的时候，这个编辑说连载可以，但需要至少周更40格，有做到这个条件才可以签约。从开始画到现在，我1分钱都没有拿到，因为还没有签约，没有签约就没有钱拿。但这个条件我显然是做不到的，我只有自己一个人，分镜、勾线、上色都是我一个人，别说40格了，我周更20都做不到啊！这个条件必须是工作室或者是有团队的人才能做到的，所以我必然是达不到签约的要求，不能签约的。我只好放弃这个漫画，1分钱也没拿。腾讯那边虽然是获奖了，但是我撤走了漫画，奖金也没有我的份。后来我找了个游戏公司去上班了，也算是因祸得福吧。游戏公司不比画漫画的待遇好吗？待遇直接翻了5、6倍，工作量还减半，最起码是人类能够活下来的地方了。漫画创作者的待遇一直都是这样的低迷，现在看到极乐鸟这个事情，我真的不觉得惊讶，因为在我们祖国这片土地上的漫画家这里，这是一件很正常的事情，这是非常令人痛心疾首的，所以我同时也不认为正常就等于正确。
也正是因为这样的正常与普遍，才导致我们泱泱大国14亿的人口产出的优秀漫画作品却如此的稀少。即使是那些产出优秀作品的漫画家，也有一位我也有一面之缘的，没日没夜的在画画。另一位虽然只是看到了照片，但是实话说吧，看起来很憔悴，像痨病鬼。他们的生活是非常忙碌，不能丝毫停歇喘口气的，更不用说有没有个人生活，活得幸不幸福了，这大概不在他们的思考范围内。虽然令人痛心疾首，但是大环境却是如此，不是我一个人能左右得了的，所以我是一向不推荐大家进漫画这行的，没有点天赋真的会死得很惨。不要搞什么宏大叙事，什么抛头颅洒热血，为中国的漫画事业崛起而奋斗，巴拉巴拉那些屁话，命都没有了，你到地府说这些豪言壮语去吗？还是说想用这些话 PUA 别人，为你卖命赚米，或是树立自己高大人设呢？如果是后者，那就是纯坏13，这种人真的蛮多的。那么就扯到了下一个问题，有的吃瓜群众对极乐鸟这件事大为震撼，表示说本来画漫画就是很消耗体能和脑力的工作，为什么还甘愿被虐待呢？因为有些人就是用宏大叙事的方式来 PUA 你啊，什么为了实现梦想和为了祖国漫画事业献身啦什么的。进入漫画行业肯吃这么多苦的人，讲真绝对都是有梦想又很纯粹的人。像这样的人正是某些吸血蚊子喜欢吸食的对象，因为这样的人很容易相信别人，并且为了实现自己的梦想踏踏实实的付出努力。我当初就是这样的人，我真的很热爱漫画行业，小学5年级就发誓要振兴国漫产业而奋斗。虽然现在想起来觉得幼稚吧，但是看起来是有志气的，但有好必有坏，这也是很符合自己用梦想 PUA 自己的那一卦了。直到后来我身体扛不住了，我觉得我要死了，才慢慢清醒过来。人有志气是好事，但是不能因为过于有志气而不脚踏实地，毕竟要先活着，要先活下来才能再提其他。如果连自己活着都费劲，造福社会这个举动也是必然充满畸形和矛盾的。而且不要太过于自恋自大，仅仅我一个人是不可能振兴国漫产业的，要承认自己只是芸芸众生的一员，能做就做，不能做也没有必要过于执着，不要沉迷于自我感动，一切随缘就好。总之，活着不可耻，赚钱也不可耻， PUA 别人才可耻，而 PUA 自己是最可悲的。希望大家不要重蹈我的覆辙，更不要重蹈 ASO 工作室员工们的覆辙。无论在不在漫画这个圈子里混，无论是在社会里还是在家庭里，都不要轻易的被别人 PUA， 保持清醒和独立思考的能力，要为自己而活，而不是为了操控你的人而活。祝大家都活出自己想要的生活。虽然我的老粉丝就那几个，但你们可能也发现了，我以前不曾说太多我的经历和个人看法。我现在想要尝试改变一下我的视频风格，就是前半部分如果有需要说画技的部分，就会说绘画思路之类的，后半部分我可能会说有关于人生和自我修行成长部分的个人见解，以及对一些事情和问题的看法。如果有什么问题想要聊聊，欢迎在评论区里留言或者私信我，如果我能够聊的话，我就会拿出来聊一聊。只想看前面的也可以只看前面不看后面，只想看后面的也可以直接跳过前面看后面，大家各取所需。那我先叠下甲，视频里只是我目前个人观点，我不是来说教的，我只是分享下个人看法，不一定对。我做这个的初衷是想给大家提供一个我个人的视角。以前的我比较爱钻牛角尖，一钻牛角尖内心就苦闷无比。多了解别人的视角之后，我才发现世界是如此的广阔，如果视角狭隘，很多事情就容易想不开。我提供我的视角的作用就在这里，而且我觉得很多观点是没有绝对的对错的，只是视角不同的问题。现在的人真的苦二分法久矣，这里的二分法不是画画的那个二分法。我打个比方吧，把一个人的特点分成了优点和缺点，但实际上呢，除了病态的缺陷，人的优点就是缺点。
看这个特点的角度不同，这个人的优缺点也在不断变换中。比如说，这个人做事认真就是优点，但是因为做事认真而做得慢，有的时候认死理又成了缺点。如果把缺点改掉了，其实也会把他的优点抹去，人的个性也会被一点点的磨掉。没有缺点的人是很可怕的，要么变成圣人，要么变成机器人，总之已经不是人类了。而且做这种人是很窒息的，做什么都不对，因为做一件件事情也是有利必有弊的，你无论怎么做都会让一部分的人不满意，所以不能让所有的人满意是必然的事情，我们就没有必要那么苛求自己，要求自己了。我们的个性只从个人角度来看的话，发挥好了就是优点，发挥不好就是缺点，所以我们需要认清自己的个性，然后试着怎样去更好的去发挥它，而不是抹杀掉它。即使是没有发挥好，也没有什么好苛责的，因为人不可能一生下来就会走路会说话，都是需要练的嘛。而且你这个角度看来他没有发挥好，但是别人觉得他发挥的挺好呢，这都是说不定的。所以建议大家了解一下一元论，深入了解一下，内心就会平静很多，就会发现这个世界上没有那么多值得争执的地方。而且我的观点也是在时刻变化、进步、更新中的，也有可能其中的一部分观点是有一些问题的。毕竟大家都是人，不是圣人，孰能无错呢？有改变或者有问题的地方，我会大方的说出来。人要不断进步更新，停滞不前是很可怕的，所以心灵地图的更新与时俱进也是很有必要的一件事情。视频里面的看法也只是基于我个人角度的看法，由于个人角度有限，不可能看得很全面，所以有偏颇或有问题是很正常的事情，欢迎大家指出。同时大家心里也要明白，不止我，每个人都有受限于自身角度而看不清全貌的时候，这是很正常的事情。同理，犯错也是正常的事情，没有必要苛责自己或他人。而且因为我说的也只是自己的观点看法，我是不会强迫让大家非要和我的观点一致的，也没有必要非要让你的观点和我一致。不只是我，再怎么权威的人说出来的话，也需要辩证冷静的去看。如果对你有帮助，你觉得有用，自然是好的；如果没有用，你划走就好，需要就听，不需要就不听。自己的选择权、决策权全在你自己的手中，而不在我的手中，更不在权威人士的手中。总之，有不同意见，欢迎在评论区里留言，欢迎大家和和气气的交流，提供不同的角度，大家可以和而不同。而如果你要杠就是你对，你都杠了，我何必要跟你认真呢？大家看到杠精笑笑也就算了，不必生气上头，不理他，他自然会觉得没有意思了。当然，如果杠精自己觉得浪费自己的时间来给我添热度也无所谓，你觉得无所谓了，我的看法对你来说还重要吗？叠加结束。感谢大家花了这么久的时间看到这里，我有这样的尝试也是想让我的视频更有价值些，还想让看我的视频的朋友们，你们花在看我视频上的时间也更有价值一些，不只是看视频了解一下画法、画技之类的，还能收获对某些事情更多的角度与看法。就是这样，这里是王云乙，视频制作不易，欢迎大家一键3连加关注支持一下我，感谢大家，大家的支持是我更新的动力。